这长得也太哇塞了！快捡蘑菇，这山有满身的乌虫菌，开干！前面有，看呀，满地的蘑菇，哇，漂不漂亮？这还有，这也是一大片，爽！那边也是哦，这也是不得了啊，太多了。关键质量超好一朵，特别是这一朵，真正的走了狗屎运，捅了蘑菇窝了。你看，关键这质量也太哇塞了，随便一朵都是精品货，刚上山就爆筐，开捡，哇塞！好班扎啊，过瘾！哎呀，实在是过瘾啊！小小的，嘎嘣脆，真的满地都是呀！这质量不大不小，刚刚好。装筐，漂亮，实在是漂亮啊！这小小的盖好，又是一堆呀！这长得简直了，真正的跟种的一样，就是不好捡，好多树根。你看，只有慢慢捡吧。这里整完就有一餐了，毫不夸张。刚上山就能下山，但是我不捡满一筐不下山，太多了。那些不要了，这几朵最漂亮，我留在了最后捡，压轴出场。耶！这长得也太哇塞了，我都不忍心捡啊！哎呀，真正的精品，又大又厚实。刚那边捡完，这边又一堆。发现一堆就根本吃不完，就问你爽不爽？你看全是小的，密密麻麻都是的，正在疯长啊！继续找，肯定还有。看见蘑菇了吗？这里，这乌虫菌是真的香，你们吃过吗？超级美味，一大片。炒青椒、炒腊肉都是一绝呀！这乌虫菌真的好香呀！还记得吗？这里是去年捡的一大片，也是排队长。所以说这乌虫菌今年长了，年年长，而且在同地方长。继续找，这是什么菌子？红闪闪，白干干。枪板板，带板！路边都有，根本没人要，你不要，我要。看见蘑菇了吗？就这里，你猜有几朵？1、2、3、4，先捡3朵吧。那都不要了。蛋蘑菇，像个蛋。哎呀！你别看它大，质量还是相当好的。这里有，这是什么菌？
掐不得的菌，闹死！漂亮漂亮，1朵，2朵，3朵，爽不爽啊？哎呦，真的是无话可说，就是多。这虫菌只要发现了1朵，基本就是一大片呀！爆筐了，爆筐了，全是质量好的。这一包，哦吼，起飞！够了够了，满满1筐，捡完下山。